这个大有大的好，小有小的妙，更何况像这样的一共有4个。玩玩具就是为了开心，欢迎收看陈胡子的玩具分享视频。2个月前，大火鸟官方找到我，想做一期魔机的视频。我一开始是拒绝的，并不是因为这款魔机不好，而是因为他们给的太少。挣钱嘛，生意不寒碜。直到在大火鸟官方账号上看到了这个视频。好，废话不多说，直插主题。今天一口气和大家分享由大火鸟玩具出品的机娘套装魔机变形。在正式开始之前，我先把价格说一下。作为一套5个可变可合体机娘，官方预定指导价999元。觉得贵的小伙伴可以把死心了打在公屏上。不过到底值不值这个钱呢？咱们从包装讲起。这次的外包装采用双层封套，拆开最外层的瓦楞纸盒，里面便是对应着本体配色的专属包装。其样式依旧是大火鸟简约的设计风格，除了背面的产品介绍，其余的位置并没有太多花里胡哨的装饰，并且所有进行烫银处理的产品名称及编号，其精度都十分的高。至于很多人说的廉价感，我是没有感受到。再来取出本体，就完全可以用1个字来形容，真他妈萌！整体的形象设计完全突出了本系列的最大卖点——萌化的机娘设定，所以在大小方面比公军准星要矮，好像也很合理。相比奶昔那种前凸后翘、腿子长的形象，魔机确实是更加突出了萝莉的可爱。虽说身材上相比之下并不是很性感，但是4款机娘从形象到性格刻画却各有特色。红色的1号机身形干练，比例匀称，并且也是目前为止大火鸟推出的相关漫画中首个登场以及有完整设定的角色。黄色的2号机身材更加丰满，并且以拳击手套作为武器，一看就是以力量见长。作为双胞胎的3号、4号，最显眼的就是后面长长的马尾辫和肉腿丝袜。至于套装中作为配件包的第5款，并不是萌妹子，所以略过。天空是蔚蓝色，窗外有千纸鹤。总的来说，这套魔机萌妹机甲有漫画，各种卖点都有了，肉腿马尾小丝袜各种特色也全了。可以说这次大火鸟为了能够提高销量，真的是煞费苦心呐。可动方面，身体上该有的关节都有，并且范围都不错，只是一些造型设计会有些许影响。不过一些简单的姿态还是十分可爱。但是不知道是不是因为测评键的原因，在关节活动时会有掉键的情况。至于作为机娘的战斗造型，还是要靠配件来体现。每个角色都有专属武器、技能特效以及2个替换脸，这些配件所呈现出完全不同的属性，也正好对应着每个机娘的行动代号：极速红鹰、响彻雷光、比翼双子，最后就是可以变形为坦克的红龙战车。既然说到了变形，那就不得不说这次大火鸟十分贴心，不仅附带了常规的说明书，还制作了官方的变形视频。也就是说，我可以偷个懒，少拍一段。从未见过有如此厚颜无耻之人。偷懒归偷懒，变形感受还是要说的。从说明视频上来看，每一款机娘的变形逻辑都十分清晰，也没有什么特别复杂的变形步骤。在人形态没有背包的情况下，最大程度利用零件的共通性来实现形态转换。但是真的上手变过，就感觉并没有看起来那么流畅。很多位置没有明确的卡扣，不断的微调细节就成了变形过程中干的最多的事儿。并且除了作为配件包的红龙战车可以进行一体变形，其余的4款机娘则都需要借助替换零件才能完成形态的转换。就这一点，作为一个变形金刚爱好者，觉得有瑕疵。当然，为了保证人形态的绝对首位，这些玩法上的不完美也可以理解。更何况完成后的载具样式，我个人还是十分的喜欢。不仅是较为前卫的形态设计，每个角色所幻化的载具也都十分贴合设定。追求速度的摩托车，更有力量的沙滩越野，以及双胞胎的隐形战机，更加突出了姐妹双飞。当然，作为整出的套装产品，另一个玩法核心便是武装合体。合体后的形象叫我最惊讶的是，整体的感觉都有着巨大的变化，不仅体现在身高上，更主要的是胸部和臀部也跟着变大了。不过依旧逃脱不开合体玩具的通病，不协调的身形比例，尤其是2只手臂过于纤细。不过好在各种特效件及武器配件的加入，丰富了玩法，并且再一次坐实了这辆红龙战车工具龙的设定。天空是蔚蓝色，窗外有千纸鹤。到这儿，该分享的基本都已经讲完了。现在重新再问一下视频开头的问题：这款魔机变形套装售价999，你觉得值吗？如果叫我，可能还是不会选择花这1000块钱，毕竟作为一个已婚人士，娘子，你给我解释。
毕竟整套售卖的价格对于很多学生党或者非核心玩家来说还是有些略高，但对于如此定价，我表示理解。目前在美漫日漫制霸的摩尔市场中，作为国产原创产品，想要打开市场还是一件相对困难的事情。本身没有任何 IP 支撑，自然没有什么情怀来稳定销量，所以肯定无法平摊成本。尤其人物形象全凭画师的脑洞，加上原创的玩法设计，成本必然是不断增加。而很多人对于国产的看法，则是可以用较低的售价买到一些所谓优化后的 KO 产品时，愿意称之为良心。但当国产原创价格较高时，就会出现各种产品力与售价不匹配的言论，哪怕根本说不出来哪里不好。其实这种想法多少有些偏执，在此还是想呼吁大家理性对待，尬吹还是尬黑都不是明智的做法。说单纯宣泄无脑情绪，对事情的发展起到不了任何推动作用。就单纯的按照自己的消费理念及喜爱程度去决定是否购买就好。归根究底一句话，少点力气，快乐玩完从我做起。好，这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希望你看得开心。如果喜欢，别忘了点个赞，点关注，我们下期再见。Oh, what do you mean? Said you're running out of time, what do you mean? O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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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what do you mean? Better make up your mind, what do you mean? You're overprotective when I'm leaving.